欢迎来到小佩的下班厨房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拍的是从头到尾，就是不特别拍某一道菜啦。今天就是要拍整个制作晚餐的过程。现在时间6点25分，刚下班，塞了一些车回到家里。那饭呢是用前2天的剩饭就拿去电锅蒸。那现在我就要准备今天晚上的菜咯。那今天我们准备的一样有发米腐煮，海鲜豆腐煲，然后这个是猪的里脊火锅肉片。那等一下我们会用煎的。那还有一包青菜跟香菇，那青菜跟香菇我会把它炒在一起。这样菜会不会有点少？就3样菜也可以啦。好，那因为海鲜豆腐煲应该会蛮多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因为等一下的过程会有点冗长，那我可能呢就会利用快转跟剪接的方式。那不过没关系，总而言之，我们今天就是来看看多少的时间可以完成简单的3道菜呢？然后通常啊，除非我穿的是浅色、白色的衣服，不然我也不会特别先换了衣服再来做菜。然后外面那2个同学啊，就是看平板时间，通常这个时间呢，就是功课没写完就赶快写，功课写完了可以休息一下，看个平板。另外一位同学就是呢，会对我说，差不多该去练钢琴了吧？所以通常我在煮晚餐的时间就是他们打混的时间。然后有时候就叫我们来帮忙啊，洗一下菜啊，装一下菜啊，拿一下筷子啊，拿一下碗啊，等等之类的。那这一把青菜呢，也是上周日的时候的菜市场的。那好像有一点点老掉，所以切起来有点难切。没关系，那今天要炒这个菜呢，我们会用蒜头来爆香之外，上周买了一个那个盐水鸡，就是鸡肉切盘的那种，然后老板给我出一包鸡汁，所以我炒菜的时候就会加一点点鸡汁的食材。那通常我煎肉的时候啊，因为今天有海鲜豆腐煲，应该是味道蛮重的，像这种就是这叫什么快速料理包，它的味道会比较浓一点，所以我就肉的部分我就会用比较简单的方式，就是直接煎好，边煎的时候呢，然后撒一点胡椒盐，或者是撒我很喜欢用的孜然香料粉。OK， 那就热锅下油，把肉丢进去，剩到快转身。通常我预计啊，跟我平常的经验，大概1顿4菜没有汤，有时候有汤就4菜，大概花个半小时，包含准备材料啊、制作啊，然后中间可能还要处理一下外面那2位同学的纷争。或者是有时候呢，还要处理一下公事，就是手机要放在旁边，不时的回一下讯息，讲一下电话，大概半小时到1小时吧，可以完成我的晚餐。好，就是这样。所以就正在煎的过程，你就来加一点孜然粉。我觉得味道蛮不错的，如果可以尝试看看风味。我以前还买过意大利的香料跟蒜头、蒜味黑胡椒盐，就是这种撒一点点就很好吃。基本上我不太吃味道太重的东西，觉得味道太重就是调味调很厚。有2面焦黄色，我们就可以陆续的
烧起来喽。或者是你觉得可以再稍微焦一点，给它再煎一下。那这个叶佩宇来端，第一道菜就完成喽。接下来呢，炒青菜，看起来收压力。那我们会用蒜头爆香，然后先加入香菇，然后加入那天拿到的鸡汁。那其实我的鸡肉已经吃完了，然后这个鸡汁我也用了第二趟，就是前两天做叉粉的时候，炒饭的时候，我有用鸡汁来让那个饭的味道更浓郁。爸爸去先放着，我拿起。爸爸去弄他的欧多拜，他欧多拜要修理，要换机。处理别的菜了，结果拿出秋葵，这秋葵也是礼拜天去市场买的哦，做的秋葵很新鲜，颜色很漂亮，噔噔，好，拿起起来。那这个我就想要做简单的凉拌、热拌，然后把它弄起来，就是弄微波。我没有帮你们配音啊，我只是顺便介绍一下而已。好，在最后30秒，焖拌完了，顺便来看一下我的微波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就会使用这个培煎胡麻，这味道不错。至于品牌，我不知道，我现在家乐福还不赖啦。OK， 那我们的青菜已经好喽，你看就是这样，快速吧。好，青菜倒过来。那个叶小鱼，你来拿菜。好吧，叶小鱼一点点，因为我去拿菜。切的比较满的，怕地碰到。来，好吧。然后我说有没有小心？你小心，两菜都是我。对，如果有比较不满的，会让。好，先这样处理。妈咪，不行。今天选的是海鲜冻汉堡。这么复杂的菜，平常我也是不会做。那里面的食材呢？豆腐煲海鲜料、豆腐煲蔬菜料、预炸鸡蛋豆腐、豆腐煲高汤跟葱花。先把前面3项放入锅中，开火中大火半小时钟，加入高汤5分钟之后再加入葱花，快。那它的
来做好吃的料理吧。